同，漏断人初静。谁见幽人独往来？缥缈孤鸿影。惊起却回头，有恨无人省。拣尽寒枝不肯栖，寂寞沙洲冷。晓色云开，春随人意。骤雨才过还晴。古台芳谢，飞燕簇红缨。午困于前自落。秋千外，绿水桥平。骑兵被围，让神机营被斩吗？神机营不动，也没有援助。你带2队弓箭手到右翼支援骑兵，告诉他们没有援兵。是。给3000营留个架子吧，云尚书。报！ 3000营的骑兵全完了，神机营备战，5军营1匹马都不要动。大破瓦剌骑兵，敌军溃败，瓦剌主力已转至西直门。写上报，把阵法收起来，我们去西直门。
战死，那是我亲弟弟。他带的那1万骑兵，是我的精锐。我带着他们灭兀良哈，平女真，统一草原，无人可挡。就连我的祖父马哈木，也不能比拟。他们怎么会丧失在北京城下？醒醒，要打仗了！醒醒，醒醒，要打仗了！醒醒！我不会输的，我更不会输在这里。传令，所有骑兵同时发动总攻。是。大汗，那他呢？那他怎么办？哪个他？就你们抓那个傻龙啊！让他洗干净脖子，北京城大厦，把他的脑袋挂在城门上。让开，走！哎，来，勾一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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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俩手，就这，勾，翻过去，翻过去。哎，翻过，不是你这。这不，哎，去。哎，傻龙，我陪你玩这个。看我。会了吗？不对，你傻呀！我再教你一遍。会了吗？那，你拿着。你玩一个。给我刷先生，刷！安定门主将反攻，谁让他们反攻的？他带的哪支部队？刷！冲锋的，是我侄子石彪。这小子憋着一路没仗打，守城部队是他一手带出来的。他也先有精锐骑兵，咱有小老虎，怕什么？哎，山东的北倭兵到了没有？到了没有？你的军令送出去没有？20万北倭军，离此地不到60里。天不亡大命。来，他们在什么位置？一路军在昌平，正向瓦剌骑兵右后运动；一路军在海上，天津卫上岸，从杨村入廊坊，切断瓦剌通往直隶的道路。安徽、江苏粮道上能出50万兵，10日内必到。这50万人屯在宛平，先头部队从永定门入城。永定门，于大人，于大人，
答应我的事儿呢？啊？你答应我的事儿啊？哦，你留指挥所。哎呀，谁兴跟你们在一块儿？我这一路逃亡，憋屈死了。给我支部队带吧，给我支部队带，我要报一路的伏击之仇。好，安定门有3000精兵，诸将刚刚战死，去带吧。总算赶上了，收我的吧。开饭！每一个都给我仔细查看，有口气儿的放另外一辆车上。再吃一口吧。我们又败了，伯乐叔叔死了，好几个叔叔都重伤不治。大家都在说，娘们是个大魔鬼，杀了我们这么多人。大汗说把你给杀了。
可是你这傻子，杀了有什么用呢？早知道就不离开草原了，我们也不会死那么多人。不应该出来。来，再吃一口吧。这饭都还没吃完呢，你们怎么就进来了？走走，你听不懂我说话？你个死奴才，是不是你？不是，哎，肯定是你！打死你！不是，打死你！哎。太后，滚过来吧。太后在洗漱，不敢侵犯。哼，听说你在战场杀敌勇敢，于大人每次都在军报里记了你的功劳，我听着都高兴。山东、江苏那儿的援军都到了，我真是心情大好啊！哎，我要赏你点什么？嗯，说吧。但有所想，无不允准。有话就说。难怪你娘那么烦你。太后，我。这帮该死的瓦剌人，拿皇上当猴耍，咱脸皮都丢尽了。叔叔，你说这皇上怎么不自杀呢？你疯了！你这话让别人听见，揍咱爷们儿一本，咱九族可全没了。你多大功劳，敢说这话？干嘛呢？替爷备战呢！背他娘个背！哎！那个完了吗？还没呢，你听，他们还笑呢。大家说，这个仗
有点没意思。你们别说了。你们先回各营吧，安抚一下大家的情绪。没接到军令，绝不可擅自出战。我进城去面圣。太后，齐煜。 去点根蜡烛来。银针，烧热了给我。啊，快！太后。 太后，把这药瓶拿去，烧一大杯开水，碾碎了冲开。好。 怎么办？你知道怎么办？你已经把答案留在身边了。为什么会这样？这一切不是真的，不是真的，那就是个梦。凡所有相，皆是虚妄。 你不要管它是真的还是在做梦，你都要把它当成实实在在的存在。你此时不是母亲，你是太后，是北京之战的最高决策人。江北100万汉人，大明的国运都在你的一念之间。你要把自己的感情抽离出来。 该怎么做事还怎么做事，该怎么做人还怎么做人，当如是也。庞承天这么回答我的。给我闭嘴！你们还好意思吗？明明打不过人家，觉得自己很了不起吗？ 不笑了啊！不笑了啊！不笑了啊！这种主意我们可想不出来，全靠我们最伟大的太监
喜宁先生想啊！以后有事儿还找我，都是小事儿，都是小事儿啊！打死你！站住！哎呀，秦木哥，过来。这位伟大的太监怎么样啊？啊！打仗总是会死人，要用这个办法战胜。是不是英雄都不重要，你不可杀他。只有汉人对付得了汉人。喝酒。敌人攻城5日了，咱们死了多少人？战死17000人，城中临时招募的5000人，也伤亡大半。死了这么多人，如若攻城第1天就攻进来，把我给杀了，我就不会那么难受了。我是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了，还不如死了，让人这么笑话。他是我儿子，他是皇上，他们怎么可以这么对他？让我将来怎么跟他爹交代？你们把我杀了算了。太后，你错了。太后，如果皇上是神，天下就不应该有战争，有灾荒。如果皇帝什么都精通，什么都明了，他就不需要有百官，不需要有6部。刘家的汉朝，李家的唐朝，赵家的宋朝，这些都不是一家一姓得了天下就自命天子了吗？他们真的是天子吗？还不是一样，亡了国家，苦了百姓，子孙蒙尘染垢，任人欺辱吗？现在，他只不过是个姓朱的倒霉蛋，是个又糊涂又愚蠢自大的小孩子。于谦，你狂妄！这话我在京郊的时候就想明白了。兵部尚书于谦和姚公于谦，就差的是一件红袍。皇上和那个小孩子，就差的是一件黄袍而已。继续说，于谦，我早就知道你是一个不君不臣的混账。皇上杀不死你，我还杀不死你吗？说呀，还有什么话要说？你跟我说呀！我知道，
太后身为母亲，心里自然难过。可死的那些人，那些被祸害、全家死干净的那些人呢？他们没有父母兄弟吗？他们没有母亲苦儿子，妻子苦丈夫吗？我们为什么要打这一仗？我们为什么要保护大明血战之死？为了城外那个不争气的皇上苦。做母亲的可以，做太后的你错了。你如果这样想，现在就杀了我。我是在替一群蠢人拼命。太后，说得好。现在城外士兵什么状况？士兵们很难过，很丢人。他们觉得这仗打得没意思。士气不是严重受挫，而是降到冰点了。没人敢开枪，没人敢射箭，大炮也哑巴。再来2天，就会有投降的人了。是，我太糊涂了，我说错了话，请坐。请烧我一拜。瓦剌野先一定是不敢打，所以才想出这么一个混账主意来。于先生，你先出去，在宫外候旨。
你也出去。你为什么不早些来，好帮我拿个主意呀？也许我就不会送他出去了。这样也好，不搓磨一下，他也很难成才。如果被压垮了，那是他不够坚强。我们都是亲眼看见自己的父母被剥皮食草的人。那时候，我们也是孩子。说的也对。我这么做，将来的人不会怪我吧？也许会，也许不会。于谦刚才说的对，如果我们汉人把自己的土地都变成了牧场，把书都烧了，你才是千古罪人。做娘的跟做太后不一样。我听你的。马上做，今天就做。皇帝亲征，轻率从事，尽丧我3大营精锐，宠信阉术，正道不行。今日在城外被辱，又乱我军心。我身为太后，遵循祖宗家法，废帝。立太妃胡善祥之子朱祁钰为君，年号景泰，代帝监国。请皇帝就坐。叩见吾皇万岁，万万岁！圣公金安。
你母后换了一个人当皇上，你不用死了。你说什么？我说，你娘换了一个人当皇上，你不用死了。你知道这个屋子过去住的是谁吗？那是当年大明宰相胡惟庸之后，上仪局6宫女眷之首胡尚仪的房间。我自小蒙他收养，他每天对我非打即骂。可是当他死了以后，我才知道，这个世上只有他一个人真心对我好，就连自己的儿子都跑去跟了别人。他一定不是去跟了别人，他是杀敌立功去了。闭嘴！我自己的儿子去干什么，我不知道吗？要你说。是。你为什么总是学不会，总要和我顶嘴啊？我都说了不打你了，可能是这屋子闹的。有时候我总觉得他没有死，他就坐在那儿。小时候我觉得这个屋子挺大的，从一进门就开始哆嗦。他手里拿个戒尺，说：“你都做错了什么？”我就开始搜肠刮肚的给自己编罪过。我知道他心里有气，能骂我几句。这一天他踏实了，我也踏实了。你要是有我一半懂事就好了。你说，他们不会真的让我的儿子上战场吧？不会的，他是王爷，有那么多将军，为什么让他去拼命啊？你闭嘴！你说什么都是错的，你根本不了解孙太后这个人。他自己的儿子被俘了，就想方设法来骗我儿子。他怎么会让他活着回来？怎么会？国赖长君，他的儿子瓦剌人是不会放的，可天下又不能没有君主。按着家法，立长立贤，我的儿子年龄最长，又有贤德孝顺的名声，他怎么可能让他活着呢？我要是他，我宁可立个狗屁不通的小孩，他好接着垂帘监国。依着我儿子的年龄，他只能回家养老了。所以我们家就是他的眼中钉肉中刺。你没看到吗？这么冷的天儿，内宫就给了这么一点炭。太尉，大家伙赶来给您贺喜了。
什么？太妃，成王登基了！恭喜太妃！恭喜太妃！太妃，京城来信了，是皇上的。太妃，皇上他还赏下了铜手卢4对，紫铜鎏金暖炭卢4。母亲大人膝下，儿朱祁钰叩首再拜。北京围城已经100日，血战60余场，3大营伤亡殆尽。近日，自山东、江苏兵中选取骁勇善战之士，重建5军营、3000营、神机营，战力之强，尤胜往日。比削我长，瓦剌溃败之日，必不远矣。而枕戈待旦，闻战则起，愿不负先祖之英武。母亲大人安好否？皇后安好否？监击吾儿安好否？儿貌似求母亲大人谅解儿鲁莽之举，不能陪母亲和皇后回南。想我朝立国已久，诸姓子孙弓马得天下，母亲时时打骂，自是恨儿不能奋发，辱没祖宗。北京之战，儿宁死，亦不愿担庸弱之名，以他人效命。帝王非儿所谋，本以赴死之心，决然向北，一洗颓废之气。儿若有不测，愿母亲大人善待皇后，善待皇孙。皇后静雅温柔，而常常辜负于她。若儿有福报，日后亦当报之。你回去就说：“谢谢皇上，东西我收到了，我不怪他，他比他娘聪明。”是，太妃。太后，太后，各恭送的年礼，这是礼单，
给您看一眼，我就让他们抬到库里去。都有些什么呀？打开看看。这是江宁送来的布料，《湘绣百子图》4卷10匹。好。还有玉壶玉碗1套。这是关宁侯进献的裘皮。还有浙江送来的西洋人的千里镜。还有皇上赏下来的。什么呀？进献太后的玉如意，愿太后福寿康宁。我福寿康宁，这千里镜就赏给于谦吧，他打仗用得上，我就不要这些小玩意儿了。这裘皮送给皇上。哪个？哦，还有金院送来的野猪肉。这些日子安定门已经开了，菜可以送进城里来了。大家伙还说晚上包饺子。剩下这些东西都送到南京去。玉壶、玉碗、绸缎，给太皇太后。这玉如意就给太妃吧。告诉他，他儿子当皇上了，我恭贺他。福寿康宁。以皇上的名义送。是。大过年的，让我一说这些，闹得心情都不好了。哎，咱们有野猪肉吧？是啊。留着，晚上包饺子吃。好啊。哦，对了，我们还准备了好多鞭炮。真的？好啊，都搭到院子里来。啊，哎，谁也不许给，都自己玩。知道了。去吧。谁也不许给啊！知道了。3位大人，我的意思是这样：现在的战事，江苏的兵不是已经调过来了吗？咱们是不是可以反攻了？我想直接下旨，调令各部，争取过年前把瓦剌打回去。请皇上三思。咱们现在只能守，不能攻。咱们的刀剑流石还有火铳，哪个都不长眼睛。现在太上皇还在瓦剌手上，将士们放不开手，不敢攻啊。有什么不敢的？我下旨也不行吗？宗旨会议旨，王太后已经授权给了于谦儿。我们也确实不在一线，上战场还没皇上您多呢。这事儿啊，您还是问问于谦儿吧。对，问问于谦吧。您还是问问于大人吧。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兵部尚书于谦忠勇体国，苟利国家，不避抚越，赏加太子少保衔，钦此。臣于谦谢恩，吾皇万岁。于大人，快请起。于大人，这新皇帝对您
可是恩重如山呐。现如今这北京城，可是没有人不说您的好话。于大人，您看这仗要打到什么日子啊？不好说，也说不好。也许立春，也许打1年。总之要迎还先帝，击溃瓦剌为止。迎还先帝，于大人，您是在跟我开玩笑吗？怎么了？于大人，您想想，城外面那位是怎么对您的？您再摸着胸口想想，新皇上又是怎么对您的？人心可都是肉长的呀。你的意思我不懂。皇上有旨，让皇上下旨，拿手令来。是不是有了皇上的手令，您就可以出兵进攻了？将在外，君命有所不受。皇上手令到，我先向皇太后辞职。我这个总指挥是皇太后封的，士兵要进攻，伤到太上皇一根汗毛，这责任你来担还是我来担？哼！把大炮归位。今晚巡逻的兄弟加双凤，大家都长点心。我看到不了立春，叶先，你就该给我滚蛋了！我让你胡说八道！我让你胡说八道！我让你胡说八道！皇上，走开！奴婢这不是胡说八道啊！这事儿你现在要是不办，等到了开春，想办也办不成了。叶县是连战连败，已经输了6场，江苏的50万运粮兵也到了。这就好比上桌耍钱，人家的本儿是越来越厚，您还玩什么呀？本来手里攥着一张通杀的牌，一转眼儿屁都不值了。皇上，我看那野仙早晚把先帝给送回来。我是皇上。是啊，城外面那位也是你，可一转眼就不是了。谁又说了算呢？还不是太后一句话的事儿。皇上，要是有什么地方说的不对，我自己来。北京城9成的兵权都在于谦手上，他手上的兵符调动上百万人，那是轻而易举的。朝里的那些大臣，有哪一位是您提拔的？真要是出了事儿，谁愿意为您抛家舍业，在这朝堂之上死谏啊？御前司的那些大臣，又有谁是您带出来的？那些锦衣卫、宫里的护军，他们还不都是太后一声咳嗽就去办了？于谦，他根本就没把您当皇上。您的圣旨到他那儿连个响都没有。您别说封他个太子少保了，您就是封他个2皇上，他也不听您的，他只听太后的。您这个皇上啊，在他那儿是纸糊的。好了。
就说我不当皇上吧，太后非要让我来监国。太后说了，国家有难，非我不可。顾老太太把我蹬下来，那不是玩我吗？皇上啊，奴婢有句话不知道当讲不当讲。您跟那太后能有多亲呢？她能和您一条心吗？皇上，您真以为这皇上谁都能当啊？当几天还能回去当王爷？错了，一旦动了手，他就回不来了。你看你的脸，别闹了，别闹了，都弄到太后身上了。皇上怎么来了？来，我也来一个。这些天太紧张了，我们大家伙包个饺子乐呵乐呵。你包饺子是跟谁学的呀？哼，我娘呗。我小的时候啊，我娘老怕人下毒害我，她逼着我给她做饭，后来我就学会了。我菜也烧得不错，待会儿给太后进个菜。皇上炒的菜，我还真是没吃过，要不就等把你娘从南京接回来，你给她炒，喊我过来吃就成。好。饺子马上就好了，赶紧摆上。来，这饺子呀都包多了，哪吃得完呀？这宫里的人让我一个高兴，都弄到南京去了。是没人烦我了，可是太冷清了，现在只好委屈皇上陪我过年了。太后大智大勇，敌军围城，太后把所有人送到南京去，自己亲自率军抵抗。我看就是须眉男儿，也不过如此。我哪是一个人？不是还有皇帝您的吗？还有于谦带着那几十万守城将士，还有北京城的老百姓啊。我要是自己去面对瓦剌的骑兵，打败他们，不可能。对了，皇上，我还有个事儿没向您请示呢。今天我让御前司的官员开了库，给守城将士还有百姓送了年礼，私商家眷也都发了一些抚恤。南京那边六部和后宫一力颁赏。刚做监国，这些都是面子问题，我怕你忙，这些小事儿啊，我就帮你做主了。还是太后想的周全。我这个做监国的，遇到战乱还能冲个台面，眼看战事不是要胜了吗？等以后把哥哥迎回来了，我看还是让哥哥做皇帝吧。你哥当得好吗？他要真当得好啊，那他又怎么会在瓦剌军营里蹲着过大年？
好了，以后就不要再当着我的面说这种话了。是。不要胡思乱想，战乱监国。你是天下的公主，大位已定，我是为了国家立你监国的，又怎么会因为母子之亲而出尔反尔？是，太后的行凶，是我们朱家的福气。说说，这仗打的什么呀？一群羊把狼顶出来，死伤那么多，我们是不是再熬下去啊？啊！我们卡尔喀部落要拔营了，走！你还是英雄好汉的卡尔喀吗？出尔反尔，我们歃血为盟，要共享富贵的。仗打不好就走，对得起战死的兄弟吗？啊！因为我们的主帅就是一个废物，就是一个废物。说谁废物呢？安静！我们有火铳吗？我们有红衣大炮吗？我们的骑兵没冲上去就死一半，这仗怎么打？你厉害什么？啊！你厉害，你去打呀！打呀！说谁废物的？说谁废物的？我没说叶贤是个废物。那是谁？我说我们的大汗，妥妥不垮。他打闲话打多长时间了？啊！就算让马踏也踏平了吧？这下倒好。大明不泄气的把全国的兵都调过来了，我们怎么办？啊！再不走我们就回不去了。我们要回去！我们要回去！我们要回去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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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要回去！我们要回去！要回去！回去！大明皇上废了，倒也高兴了。你们看，皇帝的位置没了，他还这么高兴，还天天过来找我们喝酒。我真觉得他是个人物，你们不是？看看，一帮怂货。把刀都收起来，听我一句。大明火气犀利，远胜往日，这是我们没有想到的。就算攻不进北京城，也是非战之罪。血肉之躯，怎么和这些钢珠弹药对抗？可这也不是说我们没有机会。宣化、大同、晋阳这些地方没有火铳，大炮也只有1-2门。妥妥不花大汗
久经战阵，不会是废物。现在这种焦灼，双方都在考虑什么时候停，请大家多坚持一下。只要脱脱不花大汗攻破宣化、大同的屏障，大明一定会把主要军队调过去。北京城下的压力一轻，我们再攻怎样？脱脱不花大汗要是攻不进来呢，总得有个时间吧？哼，这场雪化了之前，如果我们没有收到大汗战胜的消息，我们就撤回去。是。这么多酒堵不住你的嘴是吗？行了，大哥，他们确实也太过分了。还有，我就是跟那个皇上喝了几次酒，我觉得他人挺好的，挺可爱的。他算什么狗屁皇上？一个自暴自弃的废物！我看这场仗要打下去，还得着落在他身上。他身上？我觉得不用了，他连皇上都不是了，怎么去呀？大哥，我跟你说，他顶多就是一个混吃混喝的废物。没办法，这个人没用了，真的没什么用了。不需要活的，还不需要死的吗？他们想撤，这场仗不能撤。我花了这么多年，把一盘散沙一样的部族汇聚成联军，还要再花多少年再来一回？现在明军就是采取守势，我要逼他们。你去，把那个小皇上的头给砍了，明天挑在杆子上。他虽然不是皇上了，可他还姓朱。这些军队不出来报复，就说不过去了。只要双方打上，哼，我看谁也走不了。去吧，大哥，你确定让我去？不是你是谁？好，去就去。起来吧。来，多吃点啊。您尝一下。嗯。怎么样？嗯。是我包的饺子好吃，还是你娘做的好吃？嗯，自然是太后做的好吃。瞎说！我告诉你啊，你娘什么事儿都比我做的强，什么都赢过我。她现在啊，高兴都来不及呢。她的儿子在这儿做皇帝，我的儿子呢，在瓦剌军营。斗到头来，也还是你娘赢了。全是太后的提携和恩德。好了，今天是守岁，咱们就不讲这些规矩了。哎，一会儿吃完了呀，他们会玩牌，你要不一块儿玩吧？啊？赢了拿走，输了归我。
好。太后，咱们军队这边和瓦剌那边是有互通信息的军使吧？哎，讲军事，找于谦去。我是想找军使，给我哥送点饺子。下面的大臣已经开始踢折子了，这场仗就要打胜了，瓦剌人自然会送我哥回来。我顶着个大帽子做戏，实在是很累。请太后做个决定，给大家一个心安，也给我一个心安。等我哥回来了，我是接这座城王也好，还是做普通的百姓，愿太后给我和我娘一条生路。兄弟，过去你是大明天子的时候，咱把脑袋磕烂了也不敢抬头看你一眼。现如今你落难了，皇上的位置也丢了，我想着放你走，可我哥他不同意。你知道吗？这一辈子我最听我哥的话。我这么说，你明白吗？我大哥说，明天你的人头必须出现在营门上，懂吗？你让我怎么办？你让我怎么办？啊！你个疯子！哎，你干嘛？你就真不把朝廷的礼仪放在眼里是吗？你就真不把我的话当真是吗？你是觉得我立你为帝，就是想拿你打一个幌子，戴个帽子，穿上龙袍，演戏给瓦剌也先看是吗？哪儿来这么大的胆子？我娘说，我本来就是太子，是太后耍了手腕，让皇上废了他，我才没办法做太子的。我娘前2天还给我来信，她骂我糊涂，她让我求太后，太后，求你放过我们母子一条生路啊！哪怕身为前手，我们可以去京郊种地，或者我们可以去给祖宗设立。太后，求你了，我太后，救救我！太后，你大恩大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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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们打算怎么处理？依末将看，杨正浪费粮食，打败瓦剌以后，全部杀掉，跟他们这种人不必客气。怎么能搞成这个样子？杀人你不会吗？杀人我会，可是杀手无寸铁的人我不会。
是大将，不是在草原上逞英雄的傻小子。你以后还会在草原上跟我玩吗？会啊。那你会带我一起去北京城吗？我说的是只有你和我。好。我阿妈生我的时候就去世了。大汗和他的将军们对你这么凶，你见到你阿妈以后，千万不要把这件事儿告诉她，好吗？我只会跟他说，你对我很好啊。你阿妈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啊？他如果是男人的话，肯定就是皇帝。但是，我从来没见过他发火。那，你阿妈也是一条龙吗？应该算是吧。有时候，说真的，不想回去。野心不放我，也挺好的。回去不知道怎么面对他，我在外面闯了祸。你说的我都有点害怕了。你阿妈是不是一个很凶的人？这个我也不清楚。不过以前有一天他骂我，我很生气，就把自己最爱的一条小狗给打死了。我跟他说：“你看，都怪你。”结果，他哭着把那个小狗给埋了，哭得比打我的时候还伤心。那你说，你阿妈会不会不喜欢我？不会的，我会跟他说：“你就是我的小狗，我会好好对你的。”好，那我以后就当你的小狗，我们天上地下，再也不分开。好，学得这么像。闪开！大汗！闪开！大汗！他是我的！你！太后，这儿风雪太大，您可不能来这儿啊。我不能来吗？是，太后圣明。
我想和那些瓦剌兵说几句，找几个嗓门大点的人来。大汗，不要杀他！不要杀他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大汗！大汗！我的2个儿子和1个弟弟都死在北京城下，儿子死了还可以再生，想拿生死来威胁我，你太小看我了。你要杀了我，瓦剌连1匹马都走不出长城，大明会跟你们血战，你想清楚！你像一条狗一样被我踩在脚下，还在胡说八道。我是皇上，你已经不是了。启禀太后，这些瓦剌人会讲汉话，您只管说，他们会告诉这些瓦剌人。几百年来，中原人受尽了你们的蒙辱和欺凌。但是我们没有冤冤相报。我决定要放你们回去。回去！不杀我呀！你们要记住，这是中原王朝的仁慈。回去以后，要告诉你们的子孙，要和中原人世世代代友好相处。这不仅仅是我们的愿望，应该也是你们的愿望。要是你们敢再带着弯刀来，你们就不可能再像现在这样还能活着回去。我姓朱，我是大明的皇帝，我姓朱。只要我在这里1天，他们就不敢贸然进攻。
打得赢就打，打不赢就走。你不是这里的主帅吗？这些瓦剌的兵是白白来送死的吗？你不为他们着想吗？这个道理你会说，你自己呢？我就是明白的太晚了，你懂什么？我言，我言，外面怎么了？大明太后把所有士兵都放回来了。放回来了？对，一个不剩，都放回来了。把这个废物带走！告诉你，再跟齐木格一块儿，我就杀了你！快走啊！走！走了。太后，换一盘热的。皇上，臣以为，依着现在这战事，瓦剌野先不会熬到立春再走。山东的被倭兵已经在昌平方向驻扎，在他的右后侧插了一刀。江苏的兵逐渐地集结在廊坊和杨村一带布防。这北京城下的兵是越来越雄厚啊！我看这次。可以应了太后的话啊！对，太后什么话？太后对瓦剌野先的战书只有8个字：退出长城，保尔全师。这一战要围得紧呐，管教他匹马不能出关。太后这8个字啊，真可谓是垂范千古了啊！那先帝怎么办？把瓦剌60万大军全吞下，我看我们也没有那么大胃口。先帝在他们手里，万一逼急了，杀害先帝，诸位何以向太后交代？那依你说，该怎么办？皇上，臣的意思是，派使者和他们谈一谈，只要放人，可以赏给他们一些丝绸金银，让他们退出长城便是。这一战也伤了瓦剌的元气，短时间内他们想反扑是没有任何可能的。迎还先帝，这个当然很重要。我看那瓦剌人狡猾，还是派个使者去吧。一面派使者去，一面做好备战。军队里不是有军使吗？派一个去便是。皇上，
谈判的事儿，我认为还是交给礼部，让他们派一大员为好。两军阵前派一个军中小兵，瓦剌也先不会重视。我们现在谈的是应该迎接先帝回来的事儿，那件事儿还是交给礼部去做吧。不可，那瓦剌也先狡猾，派一个军使去就行了。万一把我们大臣给扣了，该怎么办呢？于谦，督促京师各营加紧进攻，别停下来。城墙上的炮已经几天都没响，摆什么？皇上，当初和太后商议的，定的战略就是只守不攻。两军阵前刀枪无眼，万一有个闪失，可就无法挽回了。你不打，他能投降吗？他能把先帝送给你？皇上，有一个说法，臣觉得不对。那请指教指教吧。指教不敢当。迎还先帝，这先帝二字从何而来啊？人又没死，只不过是北受蒙辱。我看应该称太上皇，这才符合朝廷的礼制。陛下天位已定，太上皇还不会再管天下的事情了。陛下只要重奉之，以安慰太后的慈母之心，那才是古今的盛世啊！陛下，请安心。安心？朕安的什么心？你说这个话，你又安的什么心？你们是不是觉得啊，我不想把我哥接回？我告诉你们，大魏非我所欲也，那是天帝、祖宗、太后，还有你们这些文武百官逼着我干的。杨大人，我说错话了吗？我说错话了吗？说错话，都是你闹的。你说你这个时候提他干什么呀？我没说错话吧？确实没有错。你还有你啊！你们这些人啊，老把这件事拿出来说，到底想干什么？皇上早就应该把太上皇接回来。仗打到这个地步，连个明确的旨意都没有，何以面对太后？说实话了吧？啊，是不是都这么想的？你们这一个个，我告诉你们，我根本就不稀罕这个位子。这个位子是你们让我坐的，你们把我扶上这个位子，现在我说什么做什么，你们都不行。好。你不是要做吗？啊！你做！臣有罪，臣冤枉啊！瓦剌人刚刚不攻了，你们就开始挑拨我和太后的关系，天底下的事全都会在你们手里。朕走了，这回真走了。于尚书，你跟我来。于谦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想干什么，你不知道吗？是啊，我看不懂。太上皇口口声声说要杀你。太后要让你活着，是我送你去烧石灰窑。眼下保卫战立了大功，这场仗一打完，你就是第一权臣了。你干嘛要嚷嚷着接太上皇回来？他回来，还能有你的活路吗？您觉得不能把太上皇接回来？哼，
你读书把脑袋读锈了吧？现在大家怕的就是太后。其实谁当皇上不一样啊？你要是不跟着喊几声接太上皇回来的话，太后会不高兴。可你别使劲喊呐。他回来对所有的人都有好处，可对你，对现在这个，那是个赔本的买卖。杨大人，杨阁老，您是元老重臣，说话要慎重。你以为我在跟你说小人话吗？你要不是于谦儿啊，我才懒得跟你说这些呢。我们老了，这场仗打完，再不告老还乡，连儿孙都要笑话了。我们三阳聊了一下，想把你啊推到内阁首辅的位置上，再给你搭个听话的班子，这样大明还能再兴旺30年。现在这个皇上本质不坏，太后又信任你，你呀，自己好好想想吧。野仙大人，我奉旨意，请野仙大人退出长城，恭送太上皇回来。我朝会赏赐金银绸缎若干。为什么要赏赐？赏赐我们攻打北京吗？不用赏赐，等着把城打下来，我们自己去库里拿。赏赐金银500两，绸缎500两，还是500万两？我耳朵没听错吧？不能再多一点吗？要把你们太上皇接回去，出500两银子，派一个传令的小破军官。是小看我瓦剌呢，还是小看你们的太上皇呢？回去吧，把这话告诉你们的太后、皇上。金银5000万两，少一分也不行。走，走，走啊！快走啊你！你们的看法呢？5000万，大明拿不出来的。1、2千万买一个皇帝，他们也许肯干吧？肯干个屁！山东的被窝兵已经运动到我们右翼背后了，在昌平驻精兵20万。他们想干什么？你们不知道吗？他们想让我们1人1马出不了长城。他有多大的胃口？撑死他！撑死他自然可以，我们也元气大伤。我把你们从草原上带来，就得原样带回去。明天各部队轮番出轻骑兵骚扰北京城，主力后撤。你，野仙，说打也是你，说撤也是你，难道我们白赚了一个皇上吗？哎。再活10辈子都碰不到这么好的事情啊！叶仙，是啊，是啊，是啊。你们觉得北京城里的皇帝真的看重那个废物吗？他是拿500两银子羞辱我们。那个皇帝呀，他已经没用了。各营准备吧。走吧，走吧，走。这。
于少保，于大人。谢皇上。我听人说，你过去烧过一段时间石灰窑啊。是有这回事。当时我得罪了太上皇，太后要保我性命。哦，那窑好烧吗？不好烧，常常眼泪给熏出来，好几天看不清东西。你们都是怎么烧石灰的呀？我们就是把那大青石烧红了，再往上倒醋，最后用铁签子把酥了的青石捣成碎渣，那就是石灰了。那你觉得烧石灰好，还是做太子少保好？皇上的意思，臣不明白。哼，这场战事僵持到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不打，瓦剌人不会退的；打，又要顾及太上皇，那瓦剌人成天在北京城外面杵着，也不是个事儿啊。瓦剌兵粮草有限。通州的粮食我们搬空了，京郊他们抢不到什么。假以时日，他们会自己撤的。我们现在不能急着反攻。反攻？反攻这事儿，我做不了主。是。你说什么？我没听错吧？你再说一遍。皇上，这事儿您真做不了主。太上皇在他们手里，我们投鼠忌器，伤了太上皇，我们何以面对太后？好，哈，你归安吧。谢皇上。臣告退。于谦，我听说你长了个刀眼。是。什么是刀眼？臣生来眼神往天上看，人家说是凶兆。我看也是凶兆。山东北倭兵已经到了这个位置，他们的后续部队可是连炮都运来了。运了多少？60多门呢，刚从沿海炮台上卸的，还有几千枚炮弹。好，让他们把炮布在山上，我们给野先送行。是。圣旨到。于谦接旨。臣于谦，请圣公安。朕安。皇上口谕，瓦剌贼子图谋已久矣。城下将士以古于勇，聚而歼之。于少保，皇上是这么说的。皇上让我告诉你，皇上在宫里面竖着耳朵听炮响呢，不响可是不忠。于少保，我恭候佳音了。让城上开炮吧！等等，我们主动进攻，
伤到太上皇怎么办？真他娘不是东西，就盼着咱一炮把太上皇拍死，然后好诛咱的九族。不好，快躲起来！谁呀？这是！皇上直接把旨意下到城楼上了。他是怕太上皇死得慢。攻城了吗？皇上下旨，京城各营反攻。骑兵我们怕什么？让士兵们冲出去打不就行了吗？是，冲出去，冲出去，拼了，杀了他们！拼了！向后方移动50里扎营。为什么？大哥，大哥，大哥，就让我带着兄弟们去吧，带我们去吧，杀了他们！杀了他们！看看那小子炸死没有？把他拴在马上，跟着我，哪儿都不许去。于少保，于少保。皇太后有旨，于少保，3大营出兵吧！你们是想逼死太上皇吗？我奉皇太后的懿旨，你不出兵，城上的炮是停不下来的。3大营出兵，通知城上停炮，快！神机营备战，神机营备战，3千营备战，3千营备战！你们俩真行啊！看你开炮了还不往出跑，快走！啊！怎么又打上炮了？大汗是不是又找他们麻烦了？啊！快点！快走！给我停！都给我停！都给我停！出兵了！出兵了！都给我停！杀！到那条沟壑处，就带队回来。得令。上！皇上，皇上，去，快！怎么样了？恭喜皇上，贺喜皇上！瓦剌退兵了。我是问你太后那边怎么样了？太后不用看，我自己来了。
出去。太后，不是说给你哥送饺子吗？